每次出街又要拎电话，又要拎银包，所以标榜唔使带锁匙嘅电子门锁咧，就越嚟越受欢迎啦。不过喺装之前，有啲乜嘢系需要注意？道门点样先啱装，同埋点样拣一对适合自己嘅电子门锁呢？今集我哋就会介绍十个唔同特点嘅电子门锁。如果想知道佢哋嘅价钱，可以去到下面 price 连结睇下佢哋最新嘅价钱。在开始之前，先多谢一直支持我哋嘅朋友。如果仲未订阅嘅话，就快啲 subscribe price YouTube channel， 再揿埋隔篱个钟啦。电子门锁除了可以不用带锁匙，其实还有不少的优点，例如是自动上锁，闩门之后不用再用人手上锁，方便之余，保安的程度更加是比起传统门锁更加之高。而且很多电子门锁都有保安功能，如果有人夹硬整烂个锁，都会发出警报，又或者是透过信息即时通知屋主。但是价钱比起传统的门锁就可以贵成几倍，甚至是几十倍。同埋电子门锁的防水就没有传统门锁那么好，所以就不太建议装在室外了。电子门锁不单止可以装在家的大门，就算是铁闸、托门都一样可以装到。不过不同的门都有不同的安装方法。以木门为例，就要留意一下门的厚度。大家买之前可以看看相关的安装说明，会有建议又或者是适合的安装门厚度。普遍40-60mm 厚的木门都可以装到。另外就要留意一下门内会不会还有铁闸，因为电子门锁的体积比较大，如果铁闸和大门之间的距离太近，就有可能会撞到了。之后要讲的就是电子门锁的种类了，目前主要分为推拉式和把手式。除了开门的方式不同之外，内部的锁芯都有分别。多数推拉式就会配合电子锁芯，开锁和上锁都近乎全自动，闩门之后都懂得自动锁回对门。而把手式的电子门锁操作就比较接近传统门锁，以往的设计就要解锁之后拉把手才可以开到门又或者锁门。不过近年亦都先进了，部分的型号一样可以做到自动上锁，可以说是和推拉式睇齐。至于想点拣就视乎大家的使用习惯和喜好了。先介绍两款把手式的电子门锁给大家。第一款就是 LiveSmart 的 Smart Door Lock C100， 总共有五种开锁方式，包括 App、指紋、密碼、智能卡和鎖匙。用專用 App 就可以看回門鎖的狀態和出入記錄。另外亦都有 Type-C 提供緊急充電和支援手機遙距開門。最重要的是價錢1800元就有走了，性價比相當高。之後就是斯奈德電器 S51， 外形簡約，採用新合金手柄，支援四種開鎖方式。而密碼的部分還有虛位密碼的功能，避免其他人看到真正的密碼，而且亦都有一次性的密碼，甚至可以密碼加指紋雙重認證先開到鎖。另外手柄亦都可以手動鎖定，不怕小朋友又或者是寵物不小心開了對門。作為門鎖，最重要的當然是個鎖芯啦。一般來說，鎖芯會分為 A、B、C 三級，當中 C 級的鎖芯不單止結構相對複雜，亦都有防爆防撞的優點。如果夾硬用工具打開，就會令到個鎖芯鎖死了，完全打不開，是目前安全系數最高的鎖芯嚟噶。好像這一款 Philips DDL702 系列的智能門鎖， C 級鎖芯配合推拉式設計，支援四種開鎖方式，同時內置 WiFi， 可以透過 Philips EC Key 應用程式睇翻門鎖的存取記錄和密碼資料，遙距發放一次性的密碼。另外亦都有雙重驗證的模式，令外人更加難去破解。另一款同樣都是用 C 級鎖芯的，就是西門子 C321 啦。採用把手式的設計，掃描指紋的位置同時在把手上面放隻手埋去就可以開到對門噶啦。咁佢仲有一個特別嘅設計嘅，就係利用上髮拉底籠，可以防止外界嘅電磁場干擾門鎖，加上內藏2mm 厚不鏽鋼板，設計相當周到。好多電子門鎖嘅品牌都標榜有唔同嘅開鎖方式，不過如果屋企得一兩個人，其實都好少突然之間會轉嘅，又未必真係用得著咁多。反而要留意的是，有些長者指紋比較淺，就未必適用指紋解鎖又或者是一般常見的方法了。我們現在再介紹多幾款特別開鎖方法的電子門鎖。第一款就是耶魯 YMI70A， 它獨有無接觸式解鎖 Auto Unlock 功能，只要預先在專用 App set 好定位功能，當偵測到用家的位置很接近門鎖的時候，對門就會自動打開。如果雙手都是拎著東西的話，的確是很方便的。
如果對門偵測到是沒有開門的話，它亦都懂得自動鎖上對門，那就不用擔心其他人會開到對門了。市面上大部分的電子門鎖都支援指紋開鎖，這個 Resonic RSL VF06特別的地方是利用指靜物來代替指紋，它是透過紅外線照射手指，辨識手指裡面的靜物分布作為身份的辨識。如果指紋比較淺的朋友，用這個方法就會比較適合了。其實今時今日的電子門鎖不單止用來開門鎖門，還加入了不少的智能功能，例如是連接手機遙距開門，甚至乎是有埋視像功能，可以隨時知道有訪客，還可以直接跟訪客對話。如果覺得用指紋、智能卡之類的開鎖方式太麻煩， Push LL 的 P863 電子門鎖就用了比較少用在電子門鎖上面的 3D 人面識別技術，令到開門的過程更加簡單，而且它還支援視像通話。如果有朋友來到而你咁啱又未回到家，那就可以預先確定身份，利用遙距開門了。這個 Lockly PGD898 電子門鎖支援密碼、指紋和智能卡開鎖，當中密碼開鎖的功能更加有 PinGenie 的專利技術，數字鍵盤會分開不同的組別擺放，每一次都會重新擺位，那就不怕被人看到密碼了。它同時內置有鏡頭和門鐘，當訪客按門鐘的時候，屋主手機就會即時收到通知，直接透過鏡頭和訪客對話，甚至離線建立新的密碼，即時 send 給訪客去用。而現代這個 HYSLA606 電子門鎖一共有6種開鎖方法，室內的部分亦都有個屏幕，當門外有人按門鐘的時候，就可以看到外面的訪客，如果屋主不在家裡，亦都可以透過 Wi-Fi 用手機 App 遙距開門。這個電子門鎖還有個幾得意的功能，就是有天氣預報了，大家出門口的時候就不怕穿錯衣服，又或者是忘記帶傘了。Samsung 發展了電子門鎖這麼多年，目前最新的 SHP-DP609 電子門鎖亦都特別針對無線操作的功能，除了常見的指紋、密碼、智能卡和鎖匙，它還支援連接 Wi-Fi， 很多操作和設定都可以在專用的手機 App 裡搞定，例如是設定時限性又或者是一次性的密碼，而透過手機 App 還可以收到門鎖的狀態，例如是出入記錄，還有可以收到它的電池過低提示，還可以感應到高溫，都會即時通知屋主。看完以上這麼多款的電子門鎖，不知道有沒有適合你的款式呢？除了之前提及要留意門鎖的類型和鎖芯，如果你是經常有朋友上來家的話，有一次性的密碼或者是期限性密碼功能就會比較方便了。如果想要保安性能比較高的，除了選有視像功能，有電子門鐘和電子防盜眼，保安程度就會更加之好了。不知道大家又會怎麼看呢？歡迎留言告訴我們，我們很快會有新片和大家見面，記得 subscribe Price YouTube Channel， 再按旁邊的鐘啦，拜拜。